酒醉男子喝到清晨要回家，没有想到开到了台北市万华要下车，他却跟问长大吵了起来。原来是对于车资有疑虑，非得要乘车明细。不过问长说表已经归零了，没有办法印，两个人为此就爆发了口角，甚至闹到警察来调解。他在车上了。看到警察来了，问长终于松了口气，因为车上乘客醉倒，让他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大哥。你大的了，人醉得不省人事，就连钱也丢在旁边。人大的啦，你怎么大的？你要去哪里？怎么问都没用，让远景好头痛。19号清晨5点多，这名余姓男子喝完酒叫小黄要回家，不过他实在喝得太醉，要下车时车资250元，男子给了一张500元钞票，问长找回250元。不过男子一直对找零有意见，要求问长给明细，但跳表已经归零了，没办法印，两人爆发口角。司机大哥的名片。先收好，你收好了，等你睡醒了，我放你口袋。再到醉乘客问长好无奈，警察也只能先联络他家人带回去休息。待酒醉清醒后，再向车行以及司机申请车资明细。终于瞧到酒醉男子满意，后续可以再从车行后端提供明细，结束这场闹剧。记者曹慧蒋慕宇台报道。